每年都会腌一些咸鸭蛋，这腌了有1个月，个个气炸流油，口感还不齁咸。现在把做法分享给大家。在准备好的鸭蛋里倒入半碗白醋，加入清水浸泡半个小时，加入白醋能软化蛋壳，腌的时候更好入味，在清洗的时候也能更容易擦干净。擦干净之后，再用清水多清洗几遍，然后用餐布或厨房纸把鸭蛋表面的水擦干。在一个干净的碗里倒入高度白酒，擦干水的鸭蛋放到里面蘸一层酒，每个都蘸一遍，蘸满后放到箩筐里。起炸流油的关键，把鸭蛋拿到太阳下晾晒2个小时左右。现在来准备一下调料，把所用的调料都打在了屏幕上。今天腌的鸭蛋有5斤，需要5斤水加1斤食盐。把刚才准备好的调料倒入锅里，大火烧开，转小火再煮10分钟，放在锅里把它晾凉。接下来把晾晒好的鸡蛋放到容器里，这个容器一定要无水无油。晾凉的料水，把里面的烙渣捞出来，捞干净之后倒入容器里，料水要冒过鸡蛋，最后在上面淋入白酒，盖上盖子。现在天气暖和，腌上20多天就行了。